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云南省肿瘤医院援鄂医疗队的一名护士。自疫情爆发至今，我们在武汉国际会展中心方舱医院工作了将近20多天。在这个工作过程当中，我们看到了在我们的身后还有这样一群幕后英雄，他就是我们的人民警察，还有环卫工人，他们一直在我们的背后默默付出，默默贡献。他们的工作和我们一样都是非常重要的，而且具有危险性的，非常辛苦的。所以我们准备了云南的特产鲜花饼作为礼物送给他们，表示我们的感激之情。肿瘤医院的援鄂逃生队，我们在这个疫情期间嘛，非常感谢你们和我们并肩作战在这个一线。我们团结一致，非常感谢你们。也感谢你们，为武汉做了这么大的牺牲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因为有你们在我们背后为我们做好这个防卫保级的工作，然后这些在背后为我们工作默默的支持，才让我们的工作更能顺利的开展。感谢你们。但是我们今天准备了一个来自我们云南的特产鲜花饼送给你们，让你们一起感受一下来自我们云南的温暖与关怀，让我们携手共进，共同抗击疫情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一起首先欢迎你们到我们云南来看一下我们美丽的家乡，我们在云南等你们。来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大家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